带只豹猫进山徒步是什么体验？今天带你们去安吉的张里古道野一把，去探寻大片的竹林、清冽的溪谷，还有漫长岁月留下的痕迹。跟我一起去山里吹吹风吧。拿手机给你看，看到啥了？没有，就是那个树丛了。哒哒哒哒，你看它上面放一条，小溪上面真有蛇。不行，真已经害怕。这个时候正是春暖花开，蛇开始出洞的季节，冬眠完了。希望它们今天能睡觉。我的手上还是有。是我朋友安利的，他说这个很好用，希望真的好用。感觉这里到处都是瀑布。因为这边路的烧基本跟贵州那边差不多了。说是古道，其实一点古道的影子都没有。这种比较优秀的，对不对？哇，你上次在那个谁鱼头对吗？那个很炫，炫的。就这种路，就是那种非常平坦的大路呀，对吧？我就觉得有点热。是的。刚开始以为会下雨，我还穿厚了。但我感觉待会儿应该会下雷。还可以啊，到现在你都不喘。哇，我的脚！哇，上强度了。前面这段路走得很轻松，直到脚底沾满泥巴，才感觉是真的进山了。又是踩一堆泥回去了。左转。对，左转。哎呦，难逃啊！这个全是泥。为什么博主们说这都是水泥地？完全不对。我们有晃吗？没有吧？没有。这路明显是新挖的呀，还没有铺水泥呢。走着走着，遇到了2位徒步的小姐姐，她们很热心地指了路，说是不远处就可以看见石屋了。慢慢踏上青石板，一头扎进这片竹海里，脚底下是刻画着岁月痕迹的古道，四周是竹林，耳边是流水声，整个人轻快了不少。感觉到累了吗？我来拍一下这个古道。这种竹林让我想起了赤水、竹海啊。看来玩户外要常翻植物百科全书，不然你都不知道说什么。对。好，我走前面。好嘞。走走。我觉得汤猫已经叫得无敌了。哦，他们就在这儿拍吗？就是这个洞吧？哇，好像是，好近。我看，顺着水声遇到了这处飞瀑和石屋，刚好有人在打卡，我们就在旁边休整一下，跟我的小旅伴打个招呼。快看，
好热，休息一下。好，不走了。不叫了。他一脸懵逼。叫他弹那个。果然这里面很多人拍照，这是滴水穿石。点亮灯，在石屋里换套衣服。可以的，走吧走吧。你要带也行，但是现在一会儿带吧。小心有蛇啊，不要太深。就这位置就知道了。没事，现在没有。特意和这只小豹猫搭了同色系衣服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原本快下雨的山里还有些闷热，但此刻耳边全是瀑布声，满眼都是清脆，那点燥热一下子就被洗刷干净了。还说好换，这衣服一点都不好换。我看一下这个位置哈。OK。本来想抓小家伙合个影，结果完全不配合，放帽子上，嗖一下就溜走了。行吧，他也他的，我逛我的。拎着灯，踩在满是青苔的石头上，在石屋和飞瀑间转一转，终于抓到了一点久违的来自户外的自由感。最后找块石头坐下，吃块自己带的芡实糕垫垫肚子。在山里走了一小圈，消耗了些体力，现在觉得吃什么都特别香，特别踏实。今天这趟短暂的徒步之旅就先到这里啦，下一次我们再去哪里野？欢迎订阅频道，
评论区留下你希望我去的地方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！